Hello，大家好。哎，这两天还是在努力刨坟啊。大家知道，就是很多的证据链啊，需要一点点去梳理啊。然后就跟当年那个我去挖那个乔木家祖坟啊，对吧？啊，乔木啊，胡锡进啊，都是。哎，其实胡锡进、金灿荣挖出来那个都是意外的东西，主要是去挖那个乔木啊，因为乔木到了美国之后嘛。这个啊，开始写那种舔菊的文章啊，开始怀念祖国，天天喊着啊要回国啊，美国活不下去了，然后这傻逼还他妈不回来，对吧？就那揍性，啊，所有的那个墙内吧，之前认识他的，之前甚至很多跟他有过交集的啊，哎，都被他那个拎出来挨个点名啊，做割裂啊，然后还要写一篇大字报。对吧？我的公知朋友们，我怎样走进公知圈？哎，就是乔木这王八蛋，对吧？然后就引发了一轮的那个批判，所有人都开始骂乔木啊，包括现在的这个什么雪村呐，什么那个贾夹啊，对吧？啊，就这帮货色们啊，包括程一中这帮货色们，都是跳着脚的在骂啊，大字报写的可好了，然后骂了半年，也就是空嘴骂。对吧？你说你给我拿出个什么证据？你说乔木大外宣，你说乔木吃狗粮了，你有证据吗？对吧？你有看着乔木的工资条了？你有他的账单了？对吧？你还是看着乔木啊，就是吃狗粮的那个视频，你有吗？哎，不都是看着那个他写的东西那个味儿不对吗？对吧？就是那个味儿不对，所以我们去怀疑乔木去吃狗粮了啊，这是他们的逻辑啊，不是老王的，不是老王的啊，老王干的活呢是什么？因为我是在生意圈，对吧？啊，做企业管理的，对这个生意啊比较熟悉啊。那么国内呢有个比较好玩的东西啊，就是企查查啊、天眼查这类东西，查那个公司啊、注册呀、法人啊，然后他的税务啊、他的那个什么啊、征信啊这些东西啊，其实能把很多事情啊都翻得特别清楚。你看当时我去查乔木的时候，其实。也啥都没有啊！乔木之前的所有的身份吧，其实都已经作废了啊，就查他在墙内的那个微博啊、公号啊、专栏，对吧？然后他的公号专栏背后呢是样样文化，样样文化背后啊，上海样样文化，后面还有五家公司，其中有一家叫上榜科技、上榜信息。那么上榜信息背后呢，你再一查就能查到那个成为资本的影子。哎，观察者网成为资本，你再往后查，我突然发现，我操，十几家公司啊，杂合到一块儿，什么金灿荣啊、陈平啊、李毅呀、啊，甚至胡锡进啊，全他妈的都算是那个查网旗下的写手，哎，都算是这个成为资本的写手，都是饶锦的那个马仔，都是他妈做爱国生意的。哎，煽动民粹啊，写那种那个鸡血文啊，对吧？啊，战狼文啊，那种口号都起得特别惊悚。那么，当我把这些东西全抛出来啊，写成文章，一点点梳理，第一家是哪个，第二家是哪个啊？怎么个股权关系啊？他的投资是怎么变的？几几年做的？等你把这些东西写出来之后，其实就不用你再去说出口，对吧？说这个人是大外宣，这个人是特务，没必要的。哎，就是张嘴先立牌坊的，就是先说啊，那个啊，张三李四这个傻子啊，王五赵六这个特务，这种人，哎，几乎都是那帮老家伙啊，那帮老家伙，这是他们的习惯，就跟老王之前视频里聊过啊，张嘴说话，哎，不加主语的人，不加主语的人，就是模棱两可，然后你又感觉他在说点什么事儿的。对吧？你只要把主语一换，整个那个意思全变的。哎，这种人基本上都是从那个时代过来的啊，也就是说，他们的语境、他们的脑子里边是有那个余毒的，余毒非常严重。哎，然后给这个人加一个特定的身份啊，就什么地富反坏右，明白吧？啊，什么他要不竖个牌坊，他都不会说话。哎，他必须得对着这个牌坊说话，他不敢去说人。因为他很懒，他脑子也懒，手也懒，他又不会去做像老王说这种搜索啊，他也不想去费那么大的心力，对吧？哎，就是反正是他就觉得这个味儿不对，我就说你是那个奸商啊，我就说你是特务，对吧？说完了之后就他并不是批评你这个人了，
他是对着这块牌坊去，这个特务他妈的就该碎尸万段啊，这个卖国贼对吧，这个那个大外宣，他必须得奔着这个名头去，哎，奔着自己树立起的那块牌坊去聊天去说事儿，哎，因为他已经不会说人话了，已经不会跟人啊用人类的语言去交流了，哎，这个大家也可以去当做一个评判的标准啊。当然这个还在挖啊，基本上挖个差不离了。其实好多事情啊没必要去挖，按照好多朋友还说，哎呀这个太费劲了，因为好累你知道吧，你要一点点的查，然后去做思维导图啊，所有的关系错综复杂的对吧。那么好多朋友就说啊，最简单的对吧，你看看他啊，做那个美国华人资讯网，不是啊，叫什么纽约华人资讯网对吧，在墙内啊还有几十个公众号啊，各种平台对吧，天天发那些东西啊，全是他妈的那个大鸡血的东西对吧，全是他妈的那个反美的东西，全是舔菊花的东西，而且那种舔法啊，跟什么茶网啊，跟那个李世墨这票人的那种玩法，跟饶锦啊四月青年的那个玩法完全没问题。哎，甚至啊就是说一点啊，那个程义中这家公司之前还有一个合作伙伴，就是一个那个整个以公司股权入股的啊，那家叫天津西维，天津西维科技的那个创始人之一，现在就是那个程义中的一个携手。哎，之前这个叫詹娟啊，那詹天佑那个詹，詹娟的东家啊，詹娟的东家就是小有名气的那家，就是观察者网。然后大家可以去看那个美国华人资讯网啊，不是纽约华人资讯网啊，你上他的那个首页去看，你点开他的那些那个就是关于中国关于美国的这类评论文章啊，都是从他妈那个观察者网直接过来的，明白吧。哎，甚至那个就是给观察者网导流的东西，就是两家的那个网站简直就是这种无缝对接。哎，同样一篇文章啊，十几个二十个甚至几百个这类的二逼网站啊，人家是一个体系的嘛，人家是亲的对吧，啊，无缝对接，这里边啊所有的一起一发，哎，互相授权，然后只要有人去点击这个广告自动就挂上了，大家的钱呢就挣到了。换句话说，这类的网站啊是不需要赚钱的，不需要赚钱的，补贴拿到手软，什么咱们所谓的啊是小小的广告费，那个有个卵用啊，有个卵用啊，看不上对吧，钱多名气大，嘿嘿，对吧，人家看的得是高晓松这个级别的，哎，像老王这种一穷鬼，一穷鬼对吧。哎呀，然后今儿我看那个啊散人啊，午夜散人也在说这个事儿，然后苏小河先生也在说这个事儿啊。当然散人哥说那个点是非常对的，这个国家啊，就是包括我认识的所有的人里面，有像那个就是某类人吧，这种干净劲儿啊，就是他们的对自己啊那个原则呀、底线的坚持简直类似于洁癖啊。我经常跟大眼哥就是闲聊，我说哎你看有个什么什么事儿，咱们一起做点啥呀，这个能赚点钱啊对吧，啊，因为我是商人思维比较重嘛。大眼哥啊不干，啥也不干，就是穷到那个程度他也不干，明白吧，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你像散人哥说那种咬谁你别咬李承鹏，哎，你咬别人都好咬，甚至都好咬，甚至不会说是啊造成这么大的影响，明白吧。哎，然后像苏小河老师说的那个也是没问题的，只要看程义中到美国之后在干嘛对吧，只要你看他的网站上发的都是什么玩意儿对吧，啊，你就很容易判断他到底贵没贵呢对吧。这个东西啊，你像慕容雪村假夹这种玩意儿，哎，那就是他妈睁着眼睛啊，或者说干脆就是一套货，一路货色，明白吧。哎，这个玩意儿你骂乔木的时候你怎么看的对吧，你们老板你们老大哥对吧，网站明晃晃搁那摆着，哎，天天跟那个茶网这边啊扯不清道不明的对吧，啊，穿一条裤子，哎，你怎么就不怀疑一下呢，怀疑程义中是不是也跪下了，是不是也吃狗粮了，是不是也是啊那个宣了对吧。哎，真是，再一个在中国想开办这一类的啊涉外的传媒媒体，哎，必须到某部门去报备，而且这个公司里一定要有某部门的一个人，
然后整个公司啊要拿到这个官办的啊许可证，翻墙许可证，明白吧？谁都能拿呢？你以为老王去就能拿呢？对吧？拿身份证，我注册一个翻墙软件，我操，直接拘留他妈15天，对吧？哎，然后你的所有的资讯、所有的资料、所有的来源，哎，甚至你的所有的客户、注册会员，懂吧？啊，注册你这个网站的会员，你都得定时的往上交，这叫报备，这叫审查，这是叫中国，真是稍微啊，只要不是他妈小脑萎缩，不是睁着眼睛瞎，哎，就能看明白。就能看明白，对吧？所以有时候跟他们说是吵架啊，真是都吵得很开心，吵得很开心，一点都不需要生气啊，就看乐呵就好了，看看到底有多少傻逼。有句老话嘛，叫"出水才见两腿泥"，对吧？什么时候大潮退去，你才能够看出来谁是王八，谁是人，对吧？哎，海里没王八，海王八，对吧？谁是海里的王八，跟海里有关系的王八，对吧？哎，越到这个时候越多妖魔鬼怪啊，这些牛鬼蛇神全都浮出来了，因为这个时代已经属于他们了，对吧？啊，贤达之人啊，一定会那个被边缘化，然后这帮妖魔邪祟啊，纷纷浮出水面。哎，浮出水面这个词非常好用，非常好用，特别形象，是吧？哎，是不是大家都有那个画面感？对吧？哎，香港浮出来一个啊，台湾浮出来一个，美国浮出来一个啊，大陆浮出来一群，哈哈，对吧？哎，出来换换气儿啊，那么多年，对吧？啊，只会舔菊花的这帮老逼养的，对吧？真是沉不住气了，真是沉不住气了。哎，但是今天还是有一个挺好玩的事儿啊，恒大爆雷啊，恒大的基金，对吧？终于爆雷了。这个呢，之前在几期关于 P2P 的视频里啊，关于投资的视频，老外也聊过。关于投资啊、理财呀、啊、这些东西，一旦它的点位超过了六啊，在中国现在的社会，我的判断，一旦超过了六，风险就极大了。哎，恒大的最低保证给他们10%，甚至最高的时候36%。你们用小脑想象啊，只要不是用脚后跟思考问题的，你们就不会扎进去，不会想发那笔横财。对吧？你们投这笔钱的时候，就是相信，哎呦，恒大帝国呀，啊，恒大怎么可能倒闭呢？对吧？恒大几千亿的资产，上万亿的资产，对吧？而已嘛，这些东西全是虚妄的，全是虚妄的啊！七一当天啊，因为我的圈子里啊，有一个朋友是恒大的人，啊，在朋友圈里边发了几条关于恒大舔菊花的那种啊，然后让我骂了一句啊，直接给拉黑了。他还给我，因为有我的那个手机号嘛，给我发了个短信，就说老王啊，我身在恒大，身不由己啊。这个我是信的，我也觉得有点冲动了啊，那两天有点上头。然后但是这个东西也不好说啊，我其实可以跟他道个歉，是有点冲动啊。然后没过几天啊，过了有个半个月左右，1个月，我就又给他发了个短信，我说你看恒大这个雷马上就爆了。哎，他说现在还没什么风声。我说你别着急，马上就爆，怎么样？现在，对吧？当然我也知道啊，这里边有好多的特别员工啊，内部员工都是被逼着买的，然后还逼着这些员工绑架自己的亲戚，就跟那个保险公司干的那个套路是一样的。其实，在那个时候，大家就应该去想象一下，对吧？你这笔钱如果赔了，你到底能不能承受得起？做生意也好，做投资也好，千万不要想着我倾家荡产孤注一掷，哎，要想的东西就一件，我能不能赔得起？不要想着我能挣多少钱，只要你算计到最后，你觉得我能赔得起，什么生意都可以做，明白吧？跟那个有朋友借钱是一样的，不要想着那个利息啊，也不要想着能不能还，就想着他还不了我这笔钱啊，会对我造成多大的影响就可以了。如果感觉会影响自己的生活，对吧？不借。哎，如果说是没啥感觉，说他不还就不还了，那就借他无所谓，就是无所谓。哎，然后今天我正好在那个刨坟的时候啊，就是在搜索这些东西的时候，我看那个群里有个人朋友给我发了一条语音，哎，给我乐的都不行了，告诉我老王老王啊，关于恒大的事儿，我跟你说一个最新消息。那个现在对于恒大啊，有2个消息。哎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听哪个？我说你他妈要说你就说，我忙着啊。先跟你说坏消息，坏消息是
恒大啊，恒大15号左右有可能就崩盘，宣布破产了啊！我说那好消息呢？好消息是许家印家祖坟找着了，啊！然后我立即给他回的就是，哎，看好啊！你们赶紧提醒你们广东的朋友，看好马化腾，别让这孙子偷偷迁坟。好嘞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感谢大家的收听。老王店里小酒有的是，小酒有的是，东北山货也都是今年新鲜的啊，大家可以放心购买啊，欢迎品尝，欢迎回顾，谢谢。